生化成何为剑，踏破无数艰险快意人间，不但尽天下莫言何以为剑，寻刀光背后你生是容颜，凭生死一线战愁须万千，超脱名利不凡虚世外奇缘，你不曾为我牵挂又何必逆天，愿走遍河山都与你相伴，时空里追寻你的温暖，战胜魔豪气势上九天，愿为你冬天一战，愿为你逆天，愿重回那时明月夜不眠，曾无悔誓言，不朽不忘却，待我再映入你的眼帘，人未变，月儿，你早就知道唐元有问题。嗯，王姐对月儿没有防备，才没发现月儿对掉了两只贪玩。你要做什么？王姐的付出和牺牲，月儿皆已知晓。王姐身上的包，今天就交给妹妹了。月儿，我要去。月公主。饭桶，你终于饱了？才没有，本宝宝还饿着呢。再来三碗。冬冬，终究是要离开的。喂！这样未免也太狠心了吧，他要嫁的可是司马灵宫那个人渣呀。喂，你听我说了吗？这吉时快到了，陛下和长公主怎么迟迟不来呀？没关系，玉公主来了就好，即刻行礼，别耽误了吉时。不可，此等大事怎能敷衍了事，待老夫亲请陛下过来。司马长风，你胆敢威逼我父皇？哼，我的好儿媳，你睁眼看看，东楚国的朝政把持在我司马家族手中，你都愣着做什么？还不快请公主完婚。是。他的言不符，快走。父皇，皇姐，陈兰，冯宝宝，我们下辈子再会。小魔女，
你做事不计后果，倒是跟我很像。叶南，你为我大婚，今日休想迈出这大殿！热闹，真是热闹！神剑，好一个瞒天过海！副官，皇帝，这回人都到齐了，挺好。是啊，人都齐了，真好。小魔女，还记得你要做什么吗？你疯了！没事了。喂，我千辛万苦来救你，你怎么还打人呢？你以为自己刚刚很帅吗？本公主要被你吓死了！真是蛮不讲理，早知道不救你了。你说什么？咚咚咚咚咚！鱼儿，放你们！啊，下手没轻没重。父皇，鱼儿，以后不许自作主张。嗯，下不为例。小心！八姑八姑，我一个想到本殿策划全盘，却被你这个局外人一息打乱。也罢，如今后羿弓在手，这里就是你们的葬身之地。操控他人替你拉弓，神剑，你真是阴毒！得神弓者得天下，牺牲几条贱命又算什么？神弓，天下，也配？你放箭！哼！出招！来得正好。想到你能在全城布下法阵，我费了这么大的功夫，就是为了今天。来，别碰到他们！圣灵！Oh, my God.
七星俱位，万法皆破。去。长公主不愧是东楚国的圣女，我需要时间破阵。明白。哼，你还真是不怕死啊！哼，新朝的旧怨，今天一结算。好啊。有点本事再来。我保护皇姐和父皇，你去对付贱人。剑来杀。剑随意动，万物可复。快！哼，如此亮丽。你以为自己救得了他吗？我是剑，差一点，你就这。收手吧。这个贱人，你躲不开。被护一宫反噬，你也会死。你的名字真的很适合道馆业。陈南的，怎么可能？我八
么这么傻？为什么要牺牲自己？真的。没想到后羿宫竟有如此神奇的力量，此番劫难多亏了陈南呐。你也感应到了吗？天的意志。喂，记得回来看看啊，差点把命搭在这儿，我才不回来。嘿，给你两天好脸色，你就上天了是吧？别动手啊，我可是你救命恩人。那天你为何突然赶回来？这个嘛，难道你要抢亲？喂，误会啊，天大的误会。你就不用解释了。谢谢你为本公主冒险，可惜了，本公主无法回应你。喂喂喂，不要自作多情啊！你永远是东楚国的护国骑士，平阳城的大门会一直为你敞开。傲风。
小魔女，要不要一起走？我。不，我要留下，跟皇姐学着做个真正的公主，为东楚国效劳。那，再见。东楚国正在重整朝局，这等要务你可帮不上。我可以学呀，你和父皇耐心教我嘛。父皇的身体好不容易调养好，又被朝政分了心力，你可不许打扰他，也不许打扰我。那我岂不成了闲人了？这倒是个出门历练的好时机。出门历练？皇姐，你不是在骗我吧？八公，哦，你们两个合伙来逗我，哎，坐稳了，我们出发。喂，我还没答应呢。那我就送你回去了。讨厌，陈楠，陈楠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自由之城。八公，八公。生死皆无悔。月下只负你的愿，此世情缘论天地无言，来世与君续前缘，六道轮回缠绕过万年，为你守望永远，为爱能够永远。正在热播。